那徒弟掉坑里面了。咋弄的？他自己掉下去了吗？我也不知道，他现在水都淹着家人了。哎呦我的个老天爷嘞！现在自己出来出不来？他自己给他弄了半天，他出不来啊。那咋弄啊？有人挖就给他调过来。走啊走啊，赶紧走赶紧走。走。你咋开来你啊？咋掉坑里头啊？我捞垃圾嘞，这里面好些垃圾。你捞垃圾，你不会探那底下的底儿吗？我忘了，谁知道这里面都是稀的挖的底，我出不来了。都是下午预报来的大雨的，看现在挖就出不来咋弄？那咋弄啊，师傅？你先叫这个笔伸到这边来。